早就耳闻三重集美街必吃水煎包小笼包许久，果然平日下午到来，已有许多排队人潮。店内只卖水煎包跟小笼包，两种口味都是1颗7元。排队时可以看到店家不断现包现煎，一出炉就被客人秒杀一空。整齐排好排满的水煎包，在煎台不断冒着热气，真香。我们前一位客人分别买了个20颗小笼包跟水煎包，大约等了快20分钟，终于排到我们。板娘利落夹起一颗颗包子，已经等不及想要品尝。一旁有酱油膏跟辣椒酱，自行取用。水煎包煎的金黄酥脆，面皮很有咬劲，搭配爽脆高丽菜，真好吃。猪肉馅小笼包味道也不错，难怪大家一次都买10颗起跳。我们是大卫米粒，人生大小事，8九不离10，下回见。